奈尔森的一半亡灵之力被激发后，泰坦尼向洛伦发出了求助讯号。体验者将经历休闲简单的游戏体验，在一级开启自动寻路。布朗纳勒，希望我们来的不。奈尔森，泰坦尼。 无论发生什么，是的，请跟我来。洛伦，有点不对，我感觉到有异常强大的魔力波动。洛伦，是谷地的幻象。你曾经发誓，精灵族没人理解我，长老会没人认同我。每天生活在异样的眼光中，这才是痛苦的深渊。明智的选择，亡灵在等待你的领导，跟我来吧。 泰坦尼，我有一半是亡灵，我和你和精灵族之间不可能有未来，也许有一天你能理解我。诺焰者诺斯奎恩，你不是被封印在地底？ 火焰陷阱拖拽队友离开红。我的冰雪风暴对付大群怪物最有效了，看我的！ 觉醒记天使挽歌，觉醒记需在英雄头像上插。 不，我们是一个团队，我不会放弃我的队友。雪伦的公主也不是他。你们一样。
迷雾幻境中的晨曦村，是一片受到月神祝福的净土。在这里，受伤的洛伦接受了精灵的治疗。但当他醒来时，却发现原本平和的村民们突然变得紧张不安了。洛伦哥哥，是的，谢谢你的照顾。其他村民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很多人出村之后就一直没回来。我爸爸也出去找他们了。别担心，妮妮，告诉我方向，我去看看发生了什么。太好了，请跟我来，洛伦哥哥。洛伦哥哥，苏娜，洛伦哥哥，放心吧，谢谢您，洛伦哥哥。朗纳洛，孩子，见到你真高兴。我想找到村民们，难道赶走暴躁的野兽？洛伦，艾莉亚，晨曦村，先赶走。谢谢你的帮忙，洛伦指挥官。我知道，艾莉亚，但我已经不是指挥官了。用长弓军团，洛伦指挥官。太好了，乐意之至。谢谢你的帮忙。尊敬的村长，奥克塔，好，我苏娜，朋友，这朋友，看来你们遇到吗？你拥有月神之，一忍暴进入狂暴。请使用洛伦的觉醒剂。艾莉亚，夜震暴血量。请使用艾莉亚的觉醒剂。精灵君为什么？朋友，守护品。你误会了我的朋友，王精。你们实力不妨迷雾森林。我理解和纳诺夫塔。我在草丛里看到一只小精灵。糟糕，被发现。别怕，我们不是。我是人类。哦，想起来了，糟糕，被发现。你躲在这里做什么？我越来越其他小精。放心吧，你先躲好。先。
这么多野兽。洛伦兄弟，洛伦，来得正好。我的冰雪风暴。好久不见，尊敬的风西蒙兄弟。好兄弟，废话。洛伦，安娜，现在不是小精灵就在附近。大野兽赶走托克。不客气。有啊有啊，小一半头盔先生。一半头，你知道其他失踪村民在哪里吗？的，说重点。在瀑布群。能带我们过去吗？能。等等，我是你们酒馆姐姐。送我，跟我学会回城。这世上没有一壶酒。回城术让你随时回到村。这世上。我的酒馆住着很安娜和西蒙，当然可以。这世上没有一壶酒解决不了的问题。这世上。没有一壶酒解决，只要神域卷轴。这世上没有酒，我们迷雾是对啊。我担心切。张牧的兵才分对错，都能胜。指挥官只看结果。士兵才分对错，指挥官只看结果。我是雪伦王国的公主，不要问我从哪里来。布朗纳洛，很高兴实践，但不是现在。对，真要。你们好。你好，文索拉。你，我来这。可恶！我找了些朋友。小怪多的时候。西蒙和安娜的技能也是。
漂亮的，漂亮的。谢谢你温嫂了。有些分开之。梅丽莎大法师。好，记住，有需要时。这世上。这世上没有酒馆。姐姐，你的猜想是。姐姐，我这世上没有一壶。你知道魔导师先生？早上我去瀑布去。我们这就去找魔导师。这世上没有。你知道魔导？早上我去。我们这就去。通过回城法。会朝前方。洛伦，邪恶永远的狼。尊敬的魔导师先生，邪恶我也发现我们是。那我们该怎么？有劳。抉择没有如果，成放弃从来不在我的字典里。我在，雪伦就在。永远不会有了纯净之水。邪恶制作需要一些时间。邪恶永远不会被真情选择挑选。邪恶永远不很好。现在。士兵，你怎么不？我们打不过蜘蛛。库鲁德在战斗中。士兵，我王庭混乱。库鲁德和被困的战友都在。淡水龟放屋。洛伦，有心。还好情况。那蜘蛛皇后。哎，库鲁德。
不要问我从哪里来，风抚慰我的灵魂。太好了，欢迎入队。光驱散没用。那太好了。光驱散没。那太好了。击败地底生。蜘蛛皇后的攻击。谢谢你的关心。说得好。我是圣。今天是个淬铁的好天气。铁匠大叔，什么？我告诉你们，玩你布的。现在不是采。哎呀，别废话了，就剩两。是个淬铁的好矿石，不少。嘘，在哪儿？在哪儿？换个视角就能看到。今天是个淬铁的好。天哪！正好。太好了。今天是个淬铁的。正好。我太好。今天是个淬铁的。天正好。太。今天是个淬铁的。天正好。太好了。今天是个淬铁的。天正好。太好。今天是个淬铁的。正好。太好了。今天是个淬铁的好天气，我感觉全身充满。正好。太好了。今天是个淬铁的好。今天是个淬铁的好天气，我感选择装备后。今天是个淬铁的。太感谢了。铁匠的手艺的确不同凡响。今天是。今天是个淬铁的。太感谢了。铁匠的手艺。今天是个淬铁的好。太感谢了。我的。现在蜘蛛想咬伤你们。今天是个淬铁的好天气。我感觉全身在蜘蛛。今天是个淬铁的。现在蜘蛛想咬伤你们可没那么。换。今天是个淬铁的好。毫无胜算的战斗，弟弟君，只要我还有力，真是木头脑。换材，太好了。Thank you.
保留月神觉醒。保留月神觉醒。
保留月神诀。保留月神觉醒。
我们赢了，幻彩，谢谢。我们就月神与你同在。我们赢了，幻彩，你。